你们绝对没有见过这么大的可乐。你把最后一瓶给我拿过来，拿过来。不行，你都买走了，我喝什么？给我，本小姐有钱，就是要全部买走，就给你喝。哼，烦死了。姐姐，小月太过分了，我也想喝可乐。没事，姐姐再给你做一个超大的可乐，让你喝个饱。什么？可乐还能自己做？嗯，等着看吧。Bad girl, you better stop, be your body. 我就是每天连我自己都怕，把我当成小三。